欢迎来到星光说故事。小朋友、大朋友，请坐到一个舒服的地方，或闭上眼睛。我们要开始说故事咯。今天要说的故事是星星掉到森林里啦。在一个安静的夜晚，天空中有颗名叫亮亮的小星星，它和其他星星一样，每天努力发光，为迷路的人们指引方向。可是有一天，亮亮不小心从天上滑了下来，掉进了一片森林里。啊，好痛哦！亮亮揉了揉发光的额头，发现自己卡在一棵大树的枝叶间。他害怕极了。我这么小，又不会走路，该怎么回家呢？这时，一只夜间散步的小刺猬球球发现了他。咦，你是流星吗？球球好奇地问。我是星星亮亮，我从天上掉下来了。亮亮说着，光芒变得微弱，好像快哭出来了。球球立刻说：别怕，我帮你找朋友想办法。球球找来了最好的朋友，聪明的猫头鹰阿木。阿木拍拍翅膀说：星星需要天空的能量才能发光，我们可以带你去森林最高的山顶，也许你就跳回天上。可是亮亮太小了，根本跳不动。这时，温柔的鹿妈妈走过来。我的孩子生病了，夜晚总说怕黑。亮亮，你的光能陪他吗？亮亮想了想，虽然我想回家，但如果我的光能帮助别人，我愿意试试看。那天晚上，亮亮躺在小鹿的窗前，轻轻哼着星星的歌谣。小鹿看着亮亮温暖的光芒，终于安心睡着了。鹿妈妈感动地说：谢谢你，亮亮，你给了我们珍贵的礼物。亮亮发现，即使自己不能马上回家，帮助别人也能让心里暖暖的。接下来的日子，他做了许多事，为萤火虫奶奶照亮书本。奶奶老花眼了，但她最爱说故事给小虫们听。接着，陪伴孤单的乌龟爷爷看月亮。乌龟爷爷行动慢，而且总是一个人，甚至帮迷路的小兔子找到回家的路。森林里的动物们都说，亮亮虽然小，却带给大家好多温暖和快乐。1个月后，奇迹发生了。亮亮发现自己的光芒变得比以前更亮了。猫头鹰阿木惊喜地说：我读过古老的传说，当星星把爱分给别人，它的光就会充满力量。那天晚上，所有动物都聚集在山顶。小刺猬球球
很不舍地说：“亮亮，你要走了吗？”亮亮点点头，但又摇摇头。我的光来自天空，但我的心会留在这里，因为你们教会我，生命真正的魔法是爱与分享。它轻轻飘起来，越飞越高。所有动物们大喊：“谢谢你，亮亮！”突然，天空咻的划过无数流星，原来是亮亮的星星朋友们来接它了。他们一起洒下闪闪发光的星辰，整个森林瞬间像被施了幸福魔法。从那以后，森林变得不一样了。小刺猬球球开始每天帮甲虫奶奶捡果子，鹿妈妈教小动物们分享亮亮的故事，就连原本脾气暴躁的野狼，也偷偷在夜晚为迷路的动物点亮小灯。亲爱的小朋友，亮亮虽然回到天上了，但它留下的爱就像魔法种子一样，在每个动物朋友心里悄悄发芽了。现在每当夜晚来临时，大家都会抬头对星星眨眨眼，因为他们明白了一个神奇的秘密。原来当亮亮愿意分享自己的光芒时，不仅帮助了别人，连自己的心也变得更温暖，发出的光也越来越明亮。就像我们帮助别人时，心里也会觉得甜甜的一样哦。你看，森林因为亮亮变得不一样了。怕黑的小鹿学会勇敢，孤单的乌龟爷爷有了朋友，连暴躁的野狼都开始帮助别人了呢。其实啊，你们每个人都是一颗特别的小星星，你的一个微笑就像星光一样温暖，你说的一句谢谢就像星星在眨眼，你的每一次分享就是在散播爱的魔法哦。记住咯，再小的星星都能照亮夜空，再小的善意都能温暖世界。从今天开始，让我们一起当个发光的小星星吧。希望你们也喜欢今天的故事哦。那我们下一集再见咯，拜拜。